大哥，嗯，看挨个都弄过，大的很，你给我打了去。这不用打吗？煮就对了吗？哎呦，高粗带的嘛，锅子水你就锅子对，你听煮啊。啊，夹。哎呀呀，来，看上我一打。大龙瓜就要大的啊。嗯，来，嘿，嘿，嘿，哎，你看这翻不翻？你看，今年的还大。给个长个杆你都蹦不出啊。这经过回期了，你就净吃龙瓜啊！哎，结果大了。哎，你就算主顾了，那是吧？我单爱吃噻，好吃龙龙的。我这就单弄了心疼。这够了吗？好了，走。哎，早起提的红没干，请给你打了菜了。你吃起来了我？再当饭着吃的吗？我一摊开了我的。哎呦，吃不饱呀。你不是叫我给你剥的啊？我那我说有些点。我看你会吃吧？再不会吃就吃个后来再管管用嘛，是不是？就是。哎，还是挺甜啊！哎，你吃我做饭香，我不吃，给。你不吃啊？我这吃五谷去，你不留骨吃啊？我今我给我那个弄上些汤面油饼，哎，就这，好，这我弄些酥油，加些点盐，酥油，这叫弱油了，酥油就是茶制作的，咱们先擀开。擀开我就弄些葱花啊，好，酥油，哎，铲锅，那些葱花，这么就卷，汤面葱花油饼啊。对。看着起都香得很啊！面，哎呀，它半泡泡的香的这还，我这个再炒两个菜，炒个洋芋啊。炒上些个胡子啊，再不那咋盛下来就长老了。配上些溜辣椒，炒洋芋的时候，切上些蒜片我就开炒啊。菜籽油、葱姜蒜，拿下锅，溜辣椒，炒个洋芋丝。哎，洋芋菜好了，胡子，这个洋柿子炒下来，这个醋溜鲜过香。炝姜丝，咱们烧上些姜水汤啊，调姜丝，韭菜。好，姜水汤、油饼，简单的一顿晚饭。哎呀，这看你这戳戳，算给抹上指甲啊。哎，没得。
妹，来，有本咱算。好来吃。妹，真够香。洋芋菜，妹，真的是个汤里面的酸菜。汤面有边，还芝麻汤圆。我都还没吃，叫汤圆吃，你赶紧吃。还有蒜是拉人的啊！你给先皮。真够香。哎呀！来呀！这是洋芋菜啊！哎呀，现在才吃好。原味的，你快点吃，今儿大腿着了。把大吃。我来上是个胡子。胡子吃好。匆匆过望这半生路，莫怕回首花凄凉。